踩刹车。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检查，就跟我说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时间，咱们就看看到底能不能在这儿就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。这个是我刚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待会儿真的是刹车片有问题的话，咱们就顺手把它给换上。换的方法也特别简单，注意以后去修车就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看，这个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的里面。那接下来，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底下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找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翘，让分泵回位，然后抬起分泵。来，你们看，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就转不动了。松开就能转动，咬住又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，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咱们把刹车片给它取下来。你们看，其实这2块刹车片的厚度还可以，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但是它表面有很多这种小硬点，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刚才我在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。其实咱们只要拿砂纸把表面的这种小硬点给它打磨一下，一响就能消失。但是4S店竟然让我换，实在是太坑了。不过新的刹车片咱们既然买回来了，咱就给它换上吧。装刹车片其实更简单，咱们把刹车片对准上下这2个凹槽，然后往里一推，好，把里面这个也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咱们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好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它打紧。打紧之后左前轮的刹车片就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，撤掉千斤顶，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右边的刹车片也给它换一下。OK， 这边也换好了。接下来一步非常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好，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，这样才能正常使用。OK， 刹车片换好以后，老铁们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来，走，不响，走，不响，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多少钱？每天学点节制。